得了流感还有普通感冒，最烦人的症状就是咳嗽。然后网上好多人都在教止咳的小妙方。那么最近比较火的就是白萝卜煮水。那么这个汤到底是神水还是智商税？能不能用来止咳？喝错了会不会耽误病情？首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咳嗽一定需要治吗？接下来为大家揭开咳嗽的真面目。其实它是身体的清道夫，它不是敌人。其实人体有一个叫做咳嗽反射的机制，当呼吸道里边有痰、灰尘还有病毒残骸的时候，咳嗽能像一股风一样把它们全刮出去，这对保持呼吸道顺畅、避免肺部感染非常的关键。换句话说，咳嗽不等于是坏事儿，适度的咳嗽是身体的保护机制加上自然恢复的过程。如果有感染但是没有咳嗽，有时候会更危险。如果痰和分泌物排不出去的话，有可能引起肺炎。然后咱再讲一讲白萝卜到底有什么化学基础，它到底能不能止咳？有人说白萝卜能止咳是因为白萝卜里边有一种叫做芥子油苷的东西，以及它分解后产生的异硫氰酸盐。那么这种物质在植物学还有营养学里边有一定的抗炎作用，但是有潜力，它不代表临床数据。到目前为止，没有严谨的科研数据能够证明喝白萝卜水能够缩短病毒性感冒引起的咳嗽这个过程。换句话说，它就像是热水加了一点调料，对嗓子舒服一点，但是不能当药来用。换句话说，你喝的白萝卜水最多是补水加上安慰剂效应，里边的主要关键成分就是水，有一定的好处，但是别指望它能救命。换个思路想一想，如果白萝卜真有用的话，为啥非得煮水喝呢？直接吃白萝卜不就完了吗？这样浓度更高，是不是效果更好啊？所以有些问题只要大家动动脑子，就会发现它的逻辑是有问题的。然后问题来了，流感或者是感冒之后的咳嗽是要战斗到底，还是放任它自然的去消失？咳嗽是不是一定要治疗？那么答案是不一定。如果是普通感冒或者是流感引起的轻微咳嗽，没有严重的症状的话，那么咳嗽本身是自我清理、自我保护的作用。那么很多情况之下呢，1到3周自己就会好。但是如果咳到喘不上气、睡不着觉，甚至胸痛的时候，那就不只是自然恢复的问题了。这个时候应该认真对待，及时去医院就医，该用药的时候就得用药。因此关键的问题不是要不要止咳的问题，而是要分清楚咳嗽是在自然清理还是危险信号。最后教大家几个简单的小技巧来应对普通感冒引起的轻微咳嗽，不踩坑，不盲目的用药。那么第一就是多喝温水，保持体内有充足的水分，加上湿润呼吸道，这比白萝卜煮水更加的关键。如果您非要喝热水的话，注意温度一定不要超过65摄氏度，因为65度以上的热水已经被世卫组织定为致癌物，所以有喜欢喝65度以上热水的人改掉这个习惯，不要和科学大数据来作对。那么第二就是避免外界刺激，少抽烟，少碰冷空气还有污染的空气，远离刺激性气味。那么第三是休息加上保证营养，让身体有足够的能量去修复呼吸道的黏膜。如果呼吸道里面有痰，这个时候千万不要盲目的去止咳，如果咳痰比较困难的话，请及时的去就医。那最后就是如果咳嗽连续超过3周以上，或者出现严重症状的时候，尽快就医，该用药的时候用药，别把小病拖成大病。同时不要盲目的相信网上的各种东西煮水喝，这些东西最关键的东西它就是水，最多能帮你舒服一点，不能代替科学的治疗方案。如果你也有流感或者是普通感冒之后发生的咳嗽，不妨试一试我说的这几个小技巧，说不定比萝卜煮水还管用。如果你之前还听说过什么治疗咳嗽的偏方，欢迎在评论区贴出来，让广大聪明的网友帮你一起分析一下这事儿到底是不是真的。